4个特殊的水上交通工具。你有没有幻想过变成一只海豚是什么感觉？如果你想在水中旋转跳跃，那你可以购买一艘海洋突破者。你可以定制任何你喜欢的海洋生物，它既可以是鲨鱼，也可以是虎鲸，还可以是海豚。海洋突破者的形状完全符合空气动力学，表面的亚力克罩能让驾驶者和乘客拥有360度无死角的视野。它既可以跳出水面，又可以潜入海底，是迄今为止最先进的半潜快艇之一。你听说过可以飞的潜艇吗？这是由前民用海洋工程师雷格厄姆霍克斯设计的一款潜艇。这款潜艇能够在水面下飞行，并且还能够做出和鲸鱼一样的翻滚动作，因此也被戏称为大洋里的里尔飞机。除了能到达以前没人去过的地方以外，乘坐这个潜艇还不用担心压力问题。潜艇的压力始终保持在一个恒定值，如果发生事故或者失去动力，潜艇就会自动浮在水面上，为救援工作节省了很多时间。你想拥有一艘像变形金刚一样的潜艇吗？奥地利公司花费数年时间开发了这辆私人水上摩托。这辆水上摩托不仅具有让人惊叫的速度，还具有无可比拟的舒适性。船体内部装饰采用了柔软皮革，船体和甲板采用精致的黑色柚木，营造出一种高级感。碳纤维、钛和不锈钢打造了具有迷惑性的外观设计。红色的 LED 灯和海蓝色条状灯饰让它显得个性十足。此外，还是一个变形金刚一样的存在，集双体船、三体船、单体船和水翼船多功能于一体。折叠式水翼还能让船体离开水面，从而减小水流的阻力，最快行驶速度能达到70公里每小时。你想要一辆全能摩托车吗？吉布斯是美国一家专门生产2栖车的公司，其全球独享专利的车轮快速收放系统，使得车辆在水中可以高速行驶，打破了以往最高仅能有16公里的时速。这款摩托车在水路行驶的时速均能达到72公里每小时，此外还能在1秒内转换水路或陆路模式。即使它是一辆水陆2栖车，但是它的越野模式也不容小觑，最大进入角能达到60度，平整式的底盘结构也能让它在水上行驶时拥有平稳且低阻的优势，是一辆全地形摩托车。听说长按点赞会让你好运连连，评论区留下你的观后感吧。